夫人这几日还都一直这样啊？是啊，老爷，三太太这几日一直都不曾进食。你说她这……有名的大夫都请遍了，却越发不见得好，越来越严重了。宁大夫说了，由于是因为心中气结，所以得了疫症，这需要长期的调理。不对，哎，姑娘。 你怎么出来了？病好了？小女子曾欢，多谢老爷和夫人相救。恕我直言，三太太得的根本就不是什么疫症，而是元魄外泄导致神志不清。只要找回她丢失的元魄，就能治愈。胡说八道，妖言惑众，三太太这病也不是一天两天了。庸医。不是我，这位姑娘。 我们济世堂行医问诊也十多年了，从来没出过什么岔子，这般诋毁我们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可以不要钱，但你不能质疑我的医术。宁大夫，误会啊，误会，这位姑娘也是好心呐。这是陆老爷，已经答应了让我们来医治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抢生意啊？把三太太放在你们这等庸医手里，才叫不合适吧？若不是昨夜二太太救了我，我才懒得管这等闲事呢。哎。 老爷，掌柜的，你说这老掌柜都搞了一辈子这个，都没搞出个所以然来，咱们还有这个必要吗？是啊。 但是你看，陈姑娘多厉害啊！以前咱们跟着师傅的时候，咱们还练法术呢。总不能师傅走了，咱们就不练了吧？而且我有种预感，我最近要练成了。切，是，五妖搬运术，此法练成，可驱使金木水火土五行妖怪生财运爆，无所不能。 天清地灵，兵随运转，将主令行。山中人阵有小水龙，渠门见水，请出文章文博，下文留言打求人的功名。东温，东温什么来着？哎，快快快！哎，快快快！叫你玩。 哎，我来，什么鬼书？我不信这个。你来。天清地灵，兵随运转，将主令行，春温中士贵，诛星赵元博，下文留言大吉吉如令行。你这不应该把它点燃？你不点燃没用。我不信。不要那样。我。哎，你看。 试试试试，这，哇，木木木，哇，水，哇，火，火，啊，哦，是毒，是毒。 这都行？这难道是我法力不够？哎。